静静。新来的小帅哥，才来两天就被我的魅力所吸引。喜欢姐就冲，别等错过了再听。反方向的妆，还送请姐。下周末结婚，希望你能来。不仅要我的份子钱，还有我的周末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时间。没事儿，心意到了就行。再给完这个，工资都没剩多少了。有了，金庆香打卡成功。嗯哼哼，嗯哼哼，嗯哼哼，金姐，嗯，你在干嘛呢？你看不出来吗？我过生日啊！我不知道你今天生日，所以没准备礼物。没关系，心意到了就行。谢谢大家啦！老板，你生日不七月份给你过了吗？那个是我农历生日。那五月份呢？公历生日。那今天呢？输入法生日。输入法生日？你输入七七五五。这跟明强有什么区别？哇，500块！谢谢老板，我回去工作了。等等，我没记错的话，你上个礼拜有一天迟到了，扣500呀，刚好啊，回去工作吧。你家，这可是份大礼，祝你们百年好合。谢谢啊。小辞职，你知道吗？我昨天刚随的800，以后还怎么样啊？还好冰雪聪明。来笑一个。